欢迎来到人生有道，岁月如歌，道在其中，一起感悟人生。微信作为现代社会最流行的社交工具之一，确实带来了诸多便利。只需轻轻一点，我们就能和千里之外的亲朋好友及时交流，传递关心和温暖。想问候一句话，1秒钟对方就能收到；想分享生活点滴，一张照片或一段视频便能让彼此感受到快乐。然而，正是这种无缝的联系，在某些情况下，反而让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变得微妙，甚至渐行渐远。便利背后的负担。微信的确是沟通的利器，尤其对于身处异国他乡的移民而言，它成为了连接故土的纽带，让我们可以随时与国内的亲人保持联系，不因距离而生疏。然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我们不难发现，微信带来的不仅仅是便利，还有无形的负担。移民海外多年后，成长环境、生活方式、思维模式都会发生变化。我们对世界的理解、对问题的看法，甚至对人情世故的处理方式，可能已经和过去的朋友、老同学，甚至某些亲戚截然不同。当彼此的三观不再一致，话题也不再契合，曾经亲密无间的关系反倒变得拘谨甚至尴尬。这种时候，每一次微信聊天都可能变成一种心理负担，说什么合适？不说话又显得冷漠。长此以往，关系反而疏远了。群聊，拉近还是疏远？更复杂的情况是微信群的存在。很多时候，我们被好友或同学拉进一个群，初衷是希望大家可以保持联系，重温旧日情谊。然而，现实往往事与愿违。在一个包含几十上百人的群聊里，人与人的思想差距被无限放大。有人热衷讨论时政，而有人只想聊家长里短；有人推崇某种价值观，而有人完全无法认同。每当看到群里有人发表与自己完全相左的言论，既不想争论，又无法完全忽视，内心难免生出尴尬与无奈。更糟糕的是，微信群的互动并不是真正的交流，而更像是一场信息的堆积。有人发了一条消息，大家纷纷跟风回复，表面上热闹非凡，实则缺乏真正的沟通。当我们看到某个曾经的好友在群里言辞激烈，甚至表现出与记忆中截然不同的态度，心中那份曾经的美好回忆也会悄然破碎。选择不添加，是因为珍惜。有些人选择不添加好友，甚至主动退出某些群聊，很多人会觉得这是冷漠、无情的表现。但事实上，正是因为他们懂得珍惜过往的感情，才做出了这样的决定。他们知道，人与人之间的距离需要恰到好处，太近了反而容易生出摩擦。他们明白，不同的生活轨迹会让曾经的好友渐行渐远，强行维系，反而会让过去的美好变质。这种选择并不意味着遗忘，而是另一种形式的怀念。偶尔回忆，反倒更能让情感保持温度。有些感情维持在记忆里是最好的，有些朋友保持偶尔的问候，远比频繁的
微信交流更珍贵。有句话说，相见不如怀念。这或许正是许多人不愿意随意添加好友，不愿意被拉进群聊的原因。一个真实的例子，小燕移民海外20年来，她始终与2位儿时好友保持着深厚的感情。每年春节，她都会拨通电话，与他们畅聊1到2个小时。每次回国探亲，更是一定要相聚，彼此的友情仿佛停留在少年时的纯真岁月。但是，小燕始终不愿意添加他们的微信，担心这份珍贵的情谊会在日常的碎片化交流中被消磨殆尽。事实证明，她的选择是明智的。她发现，曾添加微信的朋友，起初联系频繁，但随着时间推移，话题逐渐枯竭，交流变得越来越少。新年祝福从最初的长段留言，变成简短的问候，最终只剩下一张转发的节日图片，甚至有些朋友的最后一条消息停留在数年前。相比之下，他与未添加微信的好友依然保持着温暖而真实的联系，这份情感反而更加纯粹和长久。保持距离，感情依旧。我们与一个人的关系，并不是靠微信聊天的频率来决定的。真正的朋友，即便多年未见，偶然联系仍然亲切如初。真正的亲情，即便不在微信上频繁互动，依然能在关键时刻给予支持与温暖。选择不添加微信，选择不被群聊的喧嚣裹挟，并不是逃避社交，而是希望用更自然的方式去维系珍贵的感情。与其在微信上被信息的洪流冲淡关系，不如留一些空间，让情谊在恰当的时刻自然流露。这样，哪怕相隔千里，那份珍惜依然未曾改变。